大家好，我是阿巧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款封面有比较特殊设计的快门卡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怎么做吧。首先拿出一张 27.6 乘12公分的纸，然后因为我手边没有合适的花纹纸，所以我是自制了一张花纹纸。我的方法是在纸张上面先刻出一个叶子的形状，然后直接用印泥盖上去。其实如果你有好看的印章的话，用印章做就可以了，或者是你有合适的花纹纸，直接用花纹纸做是最方便的。印好之后，在距离纸张边缘9公分的地方压出一条折线。那因为我们这张卡片里面会贴蛮多东西的，所以需要做一点厚度。那就在那条线的旁边，距离 0.3 公分的地方再压出一条折线，这样子我们的卡片就会有厚度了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先在距离边缘9公分的地方压出一条折线，接着在距离那条线 0.3 公分的地方再压出另外一道折线。那因为这两条折线还蛮接近的，所以大家在折的时候要细心一点，才能把折线压得漂亮哦。两边的折线都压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将我们的纸张翻面，然后在距离边缘 4.5 公分的地方，用美工刀的刀背压出一道折线，然后将纸张反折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在距离边缘 4.5 公分的地方压出一道折线，接着将纸张反折。两边的折线都压好之后，我们卡片外层的结构就算是完成了。再来要制作我们内层快门卡的部分。首先拿出一张12乘6公分的纸，在距离纸张底端 1.5 公分的地方画上一条横线，接着左右各留1公分，画出一个边长为4公分的正方形。正方形画好之后，我们要找出正方形中心点的位置。大家可以画出2条对角线，对角线相交的位置就是我们的中心点。以中心点为圆心，画出一个半径为2公分的半圆。接着我们就可以依照我们的记号线，割出一个拱门的形状。接着我们就要来制作我们的鸟屋。首先先将我们拱门的形状画在一个花纹纸上面，这就是我们鸟屋的门。然后画上2条横线，这2条横线会决定你屋顶的高度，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来画。然后在纸张的中央画个记号点，将2条横线的端点连到纸张的中央，记得这2条线要画平行线哦。画好之后，我们的鸟屋屋顶就完成了。再来要做我们鸟屋的底部。鸟屋的底部你要先决定你的底部要多宽，你可以在纸张底端做2个记号点。然后将上面那条横线跟屋顶相交的点，跟你下面那2个记号点连在一起，这样我们鸟屋的轮廓就完成了。接着依照我们的记号线将鸟屋割下来，大家还要记得割一个长条当做屋顶。为了要让屋顶有立体感，你可以用泡棉胶贴，我就是用泡棉胶贴的。贴好之后，还可以再对鸟屋做点设计。我是在下面贴了一个长条当做平台，一样是用泡棉胶贴。大家可以就割一个长条，然后贴上去。贴上去之后，再把它修整成你要的长度，这样子会比较容易。这样子我们的鸟屋就完成了。然后这种鸟屋要做3个哦。3间鸟屋做好之后，就可以在我们卡片封面上割出我们拱门的形状。一样是拿刚刚那张纸描出拱门的形状，然后将这个拱门剪下来。剪下来之后，我们把卡片合起来，然后在底部画上拱门的形状。然后呢，将我们其中一间鸟屋贴在我们的这张纸上面。那这张鸟屋的宽度不要超过6公分哦。接着将我们快门后面的图案放到我们的纸上，对好位置之后，做上记号线。先将我们遮住快门卡部分做上记号，然后将它拿掉，将里面那张纸外围也做上记号线。然后依照记号线将我们的纸张贴上去，接着将用来遮住快门卡的那张纸贴上去。大家要用泡棉胶贴哦，因为这样才会有空间让快门卡活动。还有贴的时候，只要贴在纸张的中央就好了，不要整条贴满，不然也会影响快门卡的移动。再来要贴上快门卡，快门卡的尺寸是长 4.5 公分，高是5公分，边缘压出1公分的折线。将我们快门卡的边缘贴其外侧的那条折线，然后直接将卡片压过来粘紧就可以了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做法。
那快门卡上面我有贴了一张装饰纸，当做鸟屋的门。这张装饰纸的尺寸是5×2公分。两边的快门卡都贴好之后，就可以来贴我们封面的鸟屋了。那大家在贴的时候，只能贴在其中一半哦，不然你的卡片会打不开。我是选择贴在左半侧。那为了让卡片有立体感，我一样是用泡棉胶贴的。封面的鸟屋贴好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贴我们另外一边的鸟屋了。那一样也是只能贴在卡片的其中一半。我一样是贴在左半侧。那如果你一开始的鸟屋贴在右半侧的话，里面的鸟屋也要贴在右半侧哦。还有就是这间鸟屋的宽度不能超过7公分，不然它会影响到快门卡的活动。两间鸟屋都贴好之后，合起来的时候，它们就会刚好互相错开，像这样子。接着呢，就是要做最后的装饰啦。我在里面贴了一条字条，然后另外做了4个小的鸟屋贴上去。如果你想要知道这4个小的鸟屋怎么做的话，可以点击荧幕上跳出来的资讯，那边我有教大家怎么做。这张卡片平常可以立在桌上，看起来真的超级有像花园或是鸟园的感觉，我觉得非常美哦。影片的最后，我放了3个相关的教学影片，一个是折叠卡，另外2个是不同设计的快门卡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点来看看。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欢迎订阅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